大家好，很快就要到春天了，很多朋友喜欢自己育苗，看着小苗一天一天长大，非常有成就感。育苗期间需要的物资主要有三个：种子、育苗盒，还有育苗土。我会分几个部分来和朋友们分享一下自己的经验。今天我们先来说说育苗盒。我们可以在苗圃、Home Depot、Lowe's、Canadian Tire 等等地方买到这些育苗盒。现在虽然不开门了，我看了一下，网上还是可以购买的。这些育苗盒的好处就是比较规范，你看它们每个底下都是透水的，而且它每一个小孔都很规范，一样的大，非常适合用来育苗。底下这个盒子可以盛水，另外上头还有一个盖子，这样就是一整套。我看了一下网上花圃的价格是6.99元，这样一整套价格还是可以的。如果你不想在网上买，也不想出门到花圃去看，那么我们家里头买食品、买外卖等等剩下来的这些盒子都可以洗干净留着用。透明的这个顶上这一部分做盖子当然非常合适，也可以放在底下做垫子，以防水渗透出来。不管什么形状的都可以废物利用，好像这个圆的。另外这个豆腐盒子也是可以用的。去年我育苗的时候也有用装鸡蛋的盒子，我觉得这个盒子非常的好用。这个盒子的质地是再生纸做的，而且它的尺寸特别的合适，透气性、透水性也都非常好。我们可以把这个多余的边角剪掉，把它整理好，准备起来。盒子的盖子也不要扔掉，可以作为垫子，它在设计的时候都是刚刚好可以卡住的，这样底下可以通风透气，也会漏一点水出来。另外准备一点小花盆，我这个是去年在沃尔玛买的，1.多元买了6个，去年用过以后把它洗干净放在车库里，今年又可以重复使用。如果你采取的是集中育苗法，在小苗发芽以后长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可以进行第一次移苗，那个时候就可以用到这个盆了。关于小苗的集中育苗法可以点击右上角的信息处看到，或者你可以查询集中育苗法彬彬有院，一样可以在 YouTube 上查到这个方法。我们注意到买来的这些小盆底下有很多眼儿，但是很多自己准备的盒子底下就没有，这样如果浇水不当就很容易存水太多，出现烂根现象。我们可以自己在盒子底部来钻几个小洞，准备一个小电钻或者电烙铁，这个小电钻的钻头不用非常大，速度也不用很快，一般家用的就可以了。电烙铁也是不用功率非常大的。另外准备一小块湿纸巾清洁用，电烙铁烧热以后可以在盒子底下很容易的就烫出眼来，但是你一定要注意戴好厚手套，不要被烫到了，这样就扎好眼了。透明的，你看非常好，非常简单。注意打的这些眼儿不要太多太密，也不要太大，不然的话很容易造成水土流失。同样的，用电钻也可以很容易的在盒子底部就打出小眼来。还要准备几个大托盘，这个1元店就有卖，当然现在已经不是1元，可能2块钱3块钱。然后我们可以把育苗盒排放在上面，以防浇水的时候洒出来。鸡蛋盒子因为渗透性很好，所以也需要托盘来垫底。还有这些小花盆，如果你没有足够的小托盘的话，用大托盘一起放也是不错的主意。春天快要来了，我们开始准备起来吧。后续我会和大家说一说如何选购育苗土，如何选购种子，我们又如何合理的规划自己的小菜地。希望大家都有美美的花，美美的小菜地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见。